饭店很常浴缸，这种浴缸嘛，浴缸都会用久了都会渗漏。那浴缸渗漏要怎么修理？就是说先清洁干净，然后要带吸尘器把粉尘都要吸干净。敲开要把菌料折进锅里面，还是会让它过胶带。那它 ABG 反应的过程不能碰到水，连水汽都太多都不行。到时候我们在试做这个水汽上，它就会反应不完全，强度会减弱，然后就会掉头。那要该怎么？后来我们就是有找到一个也是透明的，但是就是打一个底，然后那个底它可以跟在潮湿的状况，它还是可以固化，而且可以阻挡骨架水汽上。我们做那种浴缸啊之类的秘密武器，先打这一层底，就要开始做我们的大头展透明菌料了。